你还是个黄花大闺女，啊？这传出去，以后咋嫁人？咱爹这是不在家，咱爹要在家得让你气死，丢人！一遍又一遍的跟你说。不要老跟这个人接触，你听吗？啊，你啥时候听过你哥的话呀？以后你让你哥我还有脸出门了？哎呀，哎呀，哎呀呀呀呀！哭上了，说你两句还委屈了，我说的不对呀。说你两句咋还哭？别过来，行了，哥说你不也是为你好吗？你看，别哭，你说这些照片，你跟哥说实话不就得了吗？哥是你最亲的人，你不跟我说实话，你跟谁说呀？是吧？别哭了，告诉哥咋回事。那事儿是有这么回事啊？哥，你听我说呀，那天是我们班同学过生日，他请了同学还有我们班老师好些人一块上船办一个聚会的，那么多人都去了呢。是，那李老师那天是喝了点酒，可是确实也没发生什么呀。不是，那没事儿，你这照片。那我哪知道是哪个别有用心的拍了这样的照片，他专门放在家门口，那不就是要陷害我吗？哥，我告诉你啊，我和那个李老师清清白白的，什么都没有。你妹都这样说了，你要再不信我，那我也没办法了。我倒是想相信你。心情不错。梅子最近情绪非常不好，我觉得跟你有关。照片的事是你干的吧？不是，但是我不能保证是不是我手下人干的。你为什么这么做？我这么做的原因，就是想让你们知道李道仁是个什么样的人。李道仁这个家伙，白新君，你就那么信任那个李道仁？你有没有感觉到，自从李道仁来了之后，我总觉得有一双眼睛在背后虎视眈眈地看着我。知道你也是在利用他，但是我提醒你，
往往表面上的东西是不真实的。再说，现在还不知道李道人到底是国民党。对李道人的信任产生了危机，他对幕后关于李道人是共产党感情打上了一个大大的问号。那就按咱们部署的这个计划来实施，好吧？好好，你留下。炸药的事怎么样了？放心吧，我都安排好了，今天晚上行动。你负责外围，其他的事情安排下去了吗？安排下去了。队长，有句话我还是想问。你说。为什么非让共产党插手这事儿呢？我们完全有能力来解决啊。其实让共产党插手这个事情很简单，一旦敌人查起来，他们会认为是抗联干的，而不会怀疑到我们，更不会怀疑到炸船的事情。这主意好，给小鬼子设一个迷局，让他们把注意力放在抗联身上，这样咱们也有充分的时间来实行炸船计划。对了，上回跟你说的南京那个制板专家，要把他控制起来，最好把他藏起来，争取在我们炸船之前呢，别被日本人找到。放心吧。在南京啊，还是咱们说得上话的。走，我们开始了。如果顺利的话，我在咱们约好的地点等你。好的。
在鬼子换岗之前，可能还有两个岗哨，我们抓紧时间。好，那我走了，多保重。好，哎，兄弟们，这回是人家共产党人给咱们偷炸药，你们给他盯紧点，别在关键时候给我掉链子，懂了吗？另外，这事儿。
炸药能做什么呢？我认为这点炸药什么也干不了，只是顺手牵羊给黑了。 不容乐观呐！希望各位各尽职守。昨天晚上军械库被盗一案，希望行动队能够从严、从速的查办。是，马上执行。那就拜托各位了。好，散会。 走，有点事儿。前几天啊，我的手下拍了你一些和那个赵小姐的照片，而且还送到了你的府上，让梅子小姐看看。都是我管教不严啊。今天呢，我特地给你道个歉，也希望你能够理解啊。是，你的手下也很有意思。 那天吃饭，还有我的副手，宋孝岩，结果他们拍照呢，只拍到了我和赵元，而没有拍三个人的。看来你的手下对我很关照啊！哎呀，这些人呢，专门兴风作浪的。来坐。哎，李桑啊，是这样的啊，上次我跟你提到的那个南京的科办专家。 不知道你愿不愿意帮我们这个忙，因为南京的辖区呢不是我们管的，所以从那儿带人呢，会引起是非，还是请李桑帮这个忙吧。这个事儿我已经派人去问了，但是现在还没有什么结果。你那边有没有什么消息？方便的话可以跟我透露一下。是这样，李桑，我们呢有一个庞大的计划，这个计划。 对实现大东亚共荣、振兴满洲的经济起着决定性的作用，也是对国民政府的经济一个毁灭性的打击。制版专家就是这个计划当中不可或缺的一个环节，所以我想请你帮忙找到南京的那位制版专家，拜托了。没有关系，这真是一个很好的计划。 谢谢大佐对我的信任，把这么多消息都告诉我，我一定会竭尽全力的完成这个任务。你放心，我一定会在大岛将军那为你请功的。这个倒不必了，还是希望你对你的手下说一声，以后不要那么去关照我了。哎，一定一定，你放心，我一定会严惩这帮人。严惩就不必了，都是自己人嘛。俗话说得好，疑人不用，用人不疑嘛。 谢梅子，我是，跟我进来一下。好。哎呦，哎呀，你看他是日本人啊？是吗？好像是哦。哎，你现在几个月了？你先坐。好。
哦，你是安西美？是。你是日本人吗？恭喜你怀孕了。你回去要注意休息，注意营养。过三个月之后，你再来做一次复检。你还有什么问题吗？没事。陈梅，哎，先生，跟我进来一下。梅子，啊，啊，你怎么了？还没做。哦，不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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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怎么了？啊？是不是不舒服？啊？怎么了？啊？梅子。啊，你等一下，我接个电话。喂，哦，是吗？在哪儿啊？码头，谁的货？好，我马上过去啊。梅子，我有点事情得去一趟码头，马上就回来啊，你等我。大王连俊，怎么了？怀孕了。
哎呀，你不是有事要走吗？不走了，什么事儿啊？有。もしもし。梅子，是我。梅子，喂，梅子，你怎么不讲话？梅子，李道人告诉我你怀孕了，是真的吗？喂，梅子，梅子，梅子，你在听吗？梅子，梅子。梅子，你说话呀！梅子，梅子，梅子，你怎么不讲话呀，梅子？梅子，你是不是？很恨我，妹子。听到你怀孕的这个消息，是我来中国最高兴的一天。你可以恨我，不原谅我，我都不在乎。我在乎的是，我们的爱情有了这么好的一个结果。孩子，不就是我们爱情最好的结果吗？可以告诉你，这个孩子和你一点关系都没有。跟我没关系，有没有关系，我心里最清楚。说过了吗？这个孩子是我和道连君的，请你不要这么想。好了，你好好保养，有时间我过去看你。不要了，梅子，你听我说，再也不想见到你。
可以恨我，不原谅我，我都不在乎。我在乎的是，我们的爱情有了这么好的一个结果。爱情，结果。对呀，孩子，不就是我们爱情最好的结果吗？我可以告诉你，这个孩子和你一点关系都没有。跟我没关系，有没有关系，我心里最清楚。我说过了吗？这个孩子是我和道连君的，请你不要这么想。好了，你好好保养，有时间我过去看你。不要来，再也不想见到你。梅子，你是我的。对啊，你放开！啊！我想知道我怀孕几个月了。看这个报告单上显示你已经怀孕三个月了。有的人在妊娠期间反应的是比较快的，有的人反应比较是慢的。像您这种情况，你是反应慢的那一种。恭喜你啊，要当妈妈了。谢谢，谢谢医生。